收看今天的神奇 Best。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是这一台 Samsung 的，那型号的话是 WA16N6780CV。那这一台的话是不锈钢黑，整体的外观就是这种很亮的这种黑色，对，非常漂亮的这种黑色的这种不锈钢镜面的烤漆。它的手把有着这个饰条。那整体来讲呢，它有这个三星这个设计的这个贝壳手洗槽，这个手洗出水的开关呢，可以控制这个手洗出水。那你呢就可以加一点洗衣精，然后在这贝壳手洗槽上面搓洗衣服。然后呢，这一块呢是这个强化玻璃的上盖，对，整体的洗衣机质感非常的棒。那接着我们打开开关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面板分为左侧跟右侧。左侧的部分呢是控制洗尘，还有这个强洗、洗衣水储存、护色洗衣行程标准。那洗尘2的部分呢，你可以快捷，那它像是针对像是耳柔洗轻柔的衣服啦、婴儿的衣服加强啦，还有毛巾或是床单。对，在行程2这边你可以快速的做选定。那接下来洗尘3的部分呢，就是针对像是一些快洗，或是我只要洗清跟脱水，或是脱水潮洗净的这些比较会用到的快捷的行程，它就直接呢跳在行程3，所以它的分区是蛮鲜明的，就是你要什么功能，你就很直接的一目了然就可以直接按，然后呢就不用像以前的洗衣机，你可能要按一个行程的按键，按到它跑出来为止。对，所以它这个切分3个洗程呢，是真的非常贴心的设计。接下来我们看到面板右侧呢，它的水位分为10个段落。然后洗衣时间的话呢，也有3分、6分，然后15分，最高可以到30分钟。那接下来洗清次数的话，最高有5次。然后洗脱水的时间呢，也可以最高脱水到30分钟。那如果说关闭提示音的部分的话呢，如果像夜深人静的我使用洗衣机，那我不想在半夜的时候呢，就是洗衣机洗完了它会有音乐嘛，那我想要关掉这个声音的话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关掉提示音，那我们就可以避免打扰邻居或是打扰自己的家人在睡觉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是手洗用水的部分，手洗用水可以选择再利用或是排水。那再利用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手洗用水呢，在洗衣槽里面，那跟着煮洗衣时间里面的水呢，就是储水储到满，那就可以节省用水。如果说我们今天是要排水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按排水。好，水就会排掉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讲到呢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已经手洗完了，那如果我们非常连贯的，我们需要使用一些行程，比如说标准的行程，那我可以绑定刚刚我们讲的这个强力门、水位啊，都可以自己去做调整。那如果我们不调整的话，直接按启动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示范一下这个儿童安全锁，我们可以按下洗衣跟洗清，两边同时按。好，这样儿童安全锁的灯亮起之后呢，那儿童安全锁就启动了。这时候我们不管按任何按键都没有用的，除了暂停跟启动，以及电源开关。对，那我们再度开启电源的时候呢，儿童安全锁一样，它只要你按下启动之后呢，其他按键是没有办法去变动的。那如果我们要解除儿童安全锁的话呢，就是一样，洗衣跟洗清同时按。好，那这样儿童安全锁的指示灯灭掉之后呢，那它就是解除了儿童安全锁的模式了。好，像我们现在呢，就实际来洗一下这个小孩的这个有污渍的这个衣服，我们可以直接呢使用这个手洗槽，我们加一点洗剂之后呢，按下出水开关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稍微的使用这个手洗用水。那像我们这有污渍的地方，因为它这个贝壳手洗槽是可以做搓揉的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当做洗衣板这样子去搓揉小孩子的衣服。
那实际使用给大家看，我们就可以知道，像这个我们小孩子的衣服，我们有时候可以呢，就是直接用手洗的方式去搓洗一下。那像针对呢，你很讲究衣服的洁净度的时候呢，这个手洗槽是非常的实用的。那比如说呢，我们有时候要浸泡这个小孩的衣服，那或是说那个衬衫，我们就可以在上面呢做浸泡的动作。那如果说我们已经搓洗完了，对，那我们的衣服呢要丢到洗衣槽里面去呢，我们就直接把盖子拉上去，让它掉到洗衣槽里面就可以了，非常的方便。那你会说，现在呢，就是这边整个都是肥皂泡泡啊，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再按一次出水开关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呢，就是当做一个小型的洗手台。然后呢，把手上的肥皂水清洗干净。那顺带呢，我们也可以把这个贝壳手洗槽的上面的那个肥皂呢稍微冲掉。手洗完了之后呢，直接进行洗衣的动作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搭配这个2代威力镜的转盘呢，它这个转盘的上面有2个滚轮，那可以预防衣物的纠结之外呢，这个转盘它还可以强力的带动水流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的水流呢是这种柔中带劲儿之外呢，也有一个水流的这个冲刷的洗净力。接下来我们洗完衣服之后，我们可以拿这个神奇过滤网。那这一台洗衣机它有2个滤网，对，可以把神奇滤网拿起来去做清洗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打开这个神奇过滤网，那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棉絮。那我们可以把棉絮抓起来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好多棉絮哦，可以把它抓起来，非常轻松的。那这个滤网其实非常的耐用，因为呢它是这种塑胶硬壳，然后搭配这个很细密的铁丝网，所以呢它可以用牙刷去刷洗。那像我们现在呢，打开来直接做刷洗的动作，非常的方便。那我们就可以将洗好的神奇过滤网呢卡回去，非常的简单。那我们就可以把洗好的衣服顺便拿去晾晒了。好，以上呢就是今天跟你分享这台三星的 WA16N6780CV 的型号的这个16公斤的洗衣机。那它的数位变频马达有11年的保固，然后呢它有这个节能标章，也获得金神水标章，所以这台洗衣机呢整体使用起来是真的非常不错的。然后呢，有时候这个手洗槽，贝壳手洗槽呢，也可以放置这个洗好的衣服，准备要晾晒，那我们就不用再弯腰一直去拿，所以这个设计也是非常的方便。好，今天的影片介绍到这边咯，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咯，拜拜。